冰箱的话也是 LG 家电的一个重点。来，今年比较特别的话，就是它做小的这个敲敲门的冰箱，它这只有332公升而已。没错，然后现在就是完全没敲门的情况下，现在我们要敲门了，敲门了。哎，真的蛮小的哎，这比我家的还要小。你有在进这一台吗？如果它上市的话，就买得到。哎，真的不错哎，这个很方便，真的很适合。现在的冷冻的话都坐在下面，为什么呢？没错，因为肉比较重，一定要往下放啊。对啊，讲到重点的，冷冻食品都比较重，对，是吧？以前阿嬷那个冰箱啊，上面都是冷冻。可是我觉得不适合我。为什么？因为要弯腰，你知道腰不好。你怎么样都要弯腰？腰不好。所以这意思是说叫你不要常吃冷冻食品嘛？